搭公车兼踩飞轮，一举两得。你想骑单车运动，但又害怕拥挤的市区交通吗？或许你想上飞轮课，却没有时间。英国一家健身房想出了解决之道。创立于伦敦的 One Rebel 健身房计划改造公车，用飞轮单车代替座椅。这种公车会在市区各站接会员上车，如此一来，乘客便可结合通车和强力运动，以节省时间。One Rebel 健身房计划开通多条公车线路，终点站是分布于市中心各处的健身房。乘客上完通车飞轮课后，便可到 One Rebel 健身房淋浴更衣，再去上班。